5月份呢，我们的土星啊即将要换座。这个土星呢，它就像是一个小老师，在5月底的时候呢，会从我们的双鱼座进入到了白羊座，然后呢，就会给大家带来一个小测验，测试一下各位呢能不能适应新的一个星座运行。然后7月份呢，又会开始逆行，加大这个测试的力度，然后9月份呢，又会回到双鱼座。我们的测试才算是告一段落。这一场测试会给各个星座们带来什么样的感受呢？你们能不能顺利通过土星对于你们的考验呢？土星啊，它其实代表的是一种纪律、规律，包括外界对你们的考验。它呢，就像是一个小老师，会让人们从心态上面一点一点重新开始审视自己的同情心，包括如何面对消极的事情。而在考验当中呢，你们会变得更加谨慎，更加的克制小心。土象星座也就是金牛座、处女座、摩羯座，本次的土星考验对于土象星座而言，最大的问题就在于你们的人际和情感。土象呢，其实一直都是人际边界感比较重的一个星座，什么类型的朋友能不能结婚，其实你们一早就分类好了。而换座之后呢，你们的考验就在于你们之前的所有的分类啊、标准啊都会开始改变，以前的人际法则不再适用。听好咯，不再适用。甚至很多的土象星座会因为现实的原因，你们需要变得更加的能够融入社交，更加融入群体。关注玲珑占星，带你迎接一波好运。